在美孚新村竟然有一间颜值超高的咖啡店现身，见到有苏芙蕾 pancake， 想都不用想，一于试下，同一时间可以试埋一口法式多士，还有松饼。想倾密计，店入面有隐蔽的榻榻米空间。开动甜品位之前就要先医肚，我揀了和牛芝士三文治和煙三文魚鬆餅。再来就是一口一件表面香脆金黄的法式多士，最后就是至爱的蘇芙蕾 pancake， 超鬆軟的 pancake 配上大堆头先打忌廉，淋上糖浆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坐在单边木长椅，可以欣赏到咖啡师的手势。除了咖啡之外，特选多款温性或者寒性的茶叶，适合不同体质的人享用。好像这款在2018年香港茶展得奖的湖南伏茶，有助降血脂，回甘之中带有阵阵花香。